它里面也有非常多多酚类物质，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也可以保护我们的细胞免受自由基的伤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Elaine，我是加拿大注册营养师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今天我们就来聊一下我作为营养师在 Costco 经常会去买的几样食物。看一下你的购物列表里面是否也有同样的食物呢？那第一个食物我经常在 Costco 会去买的就是Mixed Nut and Sea Butter 这一款混合的坚果子酱呢，是我非常喜欢的一款产品之一。那这款产品和其他坚果酱不同的地方是，它有各种不同的坚果和籽类混合而成。它里面有杏仁、有腰果，还有一些其他的籽类，比如说像是亚麻籽、有南瓜籽，还有 chia seed， 就是奇亚籽。那这一汤勺的坚果酱它是90卡路里，它里面有2克的纤维和3克的蛋白质。你是否知道杏仁它是一个非常好的抗氧化食物？比如说28克的杏仁里面，它有7.3毫克的维生素 E， 这也就相当于我们每日所需的50%。那杏仁它里面也有非常多多酚类物质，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也可以保护我们的细胞免受自由基的伤害。那坚果呢，它也是一个很好的食物，有助于我们体重的管理。虽然坚果它是一个比较高热量的食物，比如说这个坚果酱，一汤勺里面它含有7克的脂肪。坚果可以很好的帮助我们增加我们的饱腹感，所以说坚果对我们的食欲控制起到了一个很好的作用。我在之前那期视频就有说到饮食和胆固醇之间的关系，那我在当中就有提到过 Portfolio Diet， 就是组合饮食方法。那这个 Portfolio Diet 组合饮食方法，它可以很有效的帮助降低我们身体的低密度胆固醇，也就是我们身体不好的胆固醇，以此来降低我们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。那在这个饮食方案里面，它就有指出每天45克的坚果可以降低我们低密度胆固醇5%。那我今天要推荐的第2款食物呢，就是传统燕麦片 Rolled Oats。那燕麦呢，它其实是属于一个全谷类食物。燕麦里面它含有非常多的营养素，比如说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纤维的来源，还有包括像是 B 维生素族、镁这些微量营养素。那燕麦对于增加我们的一个饱腹感、体重管理、血脂管理、血糖管理，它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食物选择。那燕麦该如何选择呢？在超市里面其实有非常多的燕麦选择，比如说 Quick Oats 有 Instant Oats， 就是即食燕麦。那这些燕麦相比于传统的燕麦片，它们当中有什么区别呢？首先我在挑选燕麦片的时候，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我尽量不会去买一些燕麦片里面它加了糖，它加了奶精，为了让它味道更加好。这是第一类燕麦，我尽量会去拒绝的。那相对比较好的燕麦呢，分2种，一种呢就是 Rolled Oats， 就是传统的燕麦片。那第2种呢就是 Steel Cut Oats。那钢切燕麦呢，它是将整颗的燕麦粒用钢刀切成小块来制成的一个燕麦产品。那它与传统的燕麦片或者是 Instant Oats 即食燕麦相比，钢切燕麦它的加工过程相对来说较少。那这几款不同的燕麦片，它们里面的营养价值，比如说像是微量营养素非常的类似，但是它们对升糖指数的影响却会不同。比如说钢切燕麦和传统的燕麦片，这2款燕麦对我们血糖的稳定性来说更好，因为它的升糖指数大约是在57左右，但是即食燕麦它的升糖指数相对来说比较高，大约是在76到87，那它对我们的血糖影响波动也会更加的大。那钢切燕麦呢，它相对来说煮的时间也会需要更长，这也是有非常多人他不太喜欢钢切燕麦的一个原因。那它可能需要20分钟左右的时间可以煮熟。那第2种燕麦类型我也非常推荐，也是我非常喜欢的，就是传统燕麦片。那把燕麦粒它经过压平和熟化的一个过程呢，它就会成了传统的燕麦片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 Rolled Oats。口感上面来说呢，它比较软，也保留了其中的一个纤维和各种微量营养素。那这一款传统燕麦片它还有一个非常特殊的点，它是经过发芽过的，所以说它是 sprouted rolled oats。什么是 sprouted rolled oats 呢？那通过发芽之后，相对来说各种营养素可能会更好的被吸收，那它口感上面也非常的软。
这款产品它是无麸质的，就是 gluten free。那什么是 gluten free 呢？无麸质食物。那大部分人呢在饮食里面是可以有麸质的，但是有一些特殊的人群，比如说像是 celiac diseases， 那对于他们来说，在饮食里面有麸质的食物反而对他们的肠胃道可能会造成一些伤害，所以说选择无麸质的食物是非常重要的。那燕麦本身来说，它是一个无麸质的食物。燕麦呢经常会和大麦在同一个工厂里面去加工，那它可能会产生一些 cross contamination， 也就是交叉污染，所以说会让一些燕麦它里面带了一些 gluten 的一个含量。如果你在饮食里面想要去选择一些 gluten free 的食物的话，那燕麦也是一个很好的食物选择。第3款我在 Costco 经常会买的食物呢，就是奇亚籽。虽然看到它非常小颗粒，但是奇亚籽它是一个非常有营养价值的食物。有些人会把奇亚籽叫做 super food， 也就是超级食物。奇亚籽可以帮助我们的减肥，可以促进消化，帮助血糖管理，增加骨骼健康、肌肉修复，降低炎症反应，有利于我们心脏的健康和皮肤的健康。奇亚籽它真的有这么多的好处吗？我们今天就来聊一下。那15克的奇亚籽，也就是 1.5 汤勺，它里面是70卡路里，6克的碳水当中有5克的纤维，它其实是属于一个非常高纤维的食物。那我们知道，在我们饮食里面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可以帮助我们肠胃道的健康、体重管理、血糖稳定，都是起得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。那对于一个成年的男性，通常来说每日所需要的纤维量是38克。那对于一位成年的女性，通常来说每日的纤维需求量是25克。那在15克的奇亚籽，它里面是5克的纤维。那从这个角度上面来说，奇亚籽它的确是属于一个非常高纤维的食物。奇亚籽呢还含有非常多的微量营养素，比如说15克的奇亚籽，它里面有100毫克的钙，也就相当于15克的奇亚籽可以满足我们10%每日钙的来源和15%每日所需镁的来源。从这个角度上面来说，钙和镁它对我们的骨质健康都是起了非常重要的营养素。还有一个奇亚籽，它里面含有非常多的健康脂肪酸，1.5汤勺的奇亚籽，它里面含有4.5克的脂肪酸。那大部分的脂肪酸呢都是 omega 3，也就是 ALA。ALA 在我们体内会被转化为 EPA 跟 DHA。那在饮食里面摄入足够的 omega 3，对于我们的心脏健康、降低身体的炎症反应，都是起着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的。那我们今天要聊到的最后一款食物呢，就是面包。当当当当。那我今天为什么会提到面包呢？因为对于很多家庭在早饭里面，特别是经常会有面包的出现，选择一款健康的面包也是非常重要的。那你是否知道在面包的选择上面，如何知道这是一款健康的面包呢？健康的面包选择那就是 whole wheat bread， 就是全麦面包就好啦。问到健康的面包，很多人第一反应就是那我要去选择全麦面包 whole wheat bread。 那的确是全麦面包会比白面包更加健康。那还有一个在衡量面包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，也是非常多人忽略的一个因素呢，就是它里面的一个纤维量。那通常来说，我在选择面包的时候，我会选择一片面包尽量里面要有4克的纤维。那比如说这款面包，它2片面包里面是8克的纤维，一片面包是4克的纤维，它的确是属于一个不错的纤维来源。那第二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呢，就是在我选择面包的时候，我会去读它里面的 ingredient， 就是成分列表，它里面是否都是一些相对来说比较健康的食物组成。那比如说像这款面包，它里面的主要成分是 whole wheat， 它还加了一些燕麦，混有一些其他的非常多谷物的来源，比如说像是它里面有 barley flour、rye flour、buckwheat flour、yellow corn flour， 还有包括像是一些籽类，比如说它里面有 flax seed、有 sunflower seed。所以说这款面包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面包选择之一。我在去年也做了一次 Costco 的视频，在下面就有留言问我说我在哪一个城市的 Costco， 因为每个国家和每一个城市 Costco 里面的食物选择是非常不一样的。那我今天给大家看的这些 Costco 的食物呢，我是在温哥华买到的。那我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最重要的是，在选择的时候有什么重要的要点要去筛选，你也可以去选择一些其他的品牌是在你的当地超市可以买到的。好啦，希望你喜欢今天的视频，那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。